此经之经文也。系辞上下传，说话传，文言各类文章，则夫子搜集古圣所传，各异所用，而与文王亦有相发明者。序卦传则夫子就文王之卦序，而说明其意趣也。杂卦传则夫子参合各异变通文王之序，而推演其变化也。故传皆成于夫子。文王之经，夫子之传，乃为经义之本。经文虽不尽作于文王，而文王总其成，以卦序时文王所制也。传文虽不尽成于夫子，而夫子曰其要，以山定时义，实夫子之功也。此易经一书，虽曰自伏羲始，不过有其卦耳。虽曰立神农皇帝唐虞夏商各异之变，不过兼存其辞，见其意耳。故名之周易。时文王与夫子二圣之作，为文王，无周易，为夫子。周易之意不全，以经文简，而当时忧谗忧讥，有不能尽诸文章者，故曰书不尽言，言不尽义。以此夫子必谓补之，补之不可杂于经，故列谓传。传者，名有所传也。系辞者，名其系于经也。凡系传文言之类，皆为周易不可少之文章，以周易之意，待文而后进。若无之，则周易犹残缺也。而夫子实义之功，不在文王下，且文王未言者，亦得夫子未详其略，而显其为。此足见夫子宪章之功矣。经文与传之有同义者，则由传采自他意，传于先贤，有所受也。或与传文参差互出者，则由经文亦有未尽，得于言外而为古数也。故传文中上下系传，全为辅正经文不足者。凡古人制作，取义必专，立旨必纯，故诚意加言，有独众之意与之，而不杂他说。即有执实者，亦其言与其意只同，虽言不同而实同，此不得视为合各家言。文王之意亦如是也。故所不录者，唯以补之于传，而以系传明之，明其一本经文应有，以未得列入，别立未传而系之于经云耳。故系传上下，含义最宏，取例最多。凡以前各异，即摄于数项者，无不采录。虽言尽杂记，亦若旁搜，而皆本义中固有之理，语气数必明之道。如河图洛书，二气五行，九宫甲子，五音六律，五运六气，以及天文地理，
日星癸度，岁时节后之类，凡属于气之所化，形之所生，数有推移，象有生审者，皆异也。皆异象故有者也，故皆以采之以正义，而见义之广大神用。此系传所执时，非一家言。大知信道之功，小知术之学，明则日用起居之事，玄则神天幽渺之说，皆详载焉。苟读经而不先读之，则将不知义之用矣。细传者，有习一言，教经有要，经现于体制，故辞曰义简。传则魔所现也，而其辞善，其意宏，上下古今俱细显隐，无不及也。故其言义，有先天，有后天，有连规，有本功，有岁象辟卦之类，其言数象也。有河图洛书，有太极两仪，有天地生辰数，有五运六气，甲子岁会之图，其为古圣所发明者，自伏羲卦象，变为文字，神农医药，黄帝历数，及诸制作，文物器具，设立校正，开天下先者，无不可由传中知之。虽谓易经之传，实异于上世之始，其意则由于中国文化。自易卦始，易卦以前，虽有难机，其可考者，皆在易卦后也，皆仿诸卦象者也。故象卦实包天地，纳古今而弗夷。言人道者，必从之，以明为人之身；言天道者，必应之，以明天德之见。故名曰义。即太易，义太易也，谓万有之始，以上无所有也，故曰义。言自此而后变易，变易则无者谓有，易者谓众矣。此易道至广至高，而细传之词以繁，义以薄，直是故也。权易大指及习义要。